闪打团就带无数血，侧重点不行，打团打线打线打团打线打团打团打线，侧重点不同有不同的带法。他学的是E吗？我没有注意他学的是什么。那兵应该补不到的。是不是有点太保守的？对，我感觉是不是有点太保守的？刚刚我们是先二级的，其实他站位好后面，不位的吗？临场啊，好像不位的。那我自己玩自己的吧，那我自己照顾好自己好了。怎么说，就发育吧，就发育吧。他行的 TP 带的挺好的，就搞发育就好了。把打架确实打不出来什么东西。时光也比较偏打团的一个英雄。对线很弱。都没闪吃技能就死了，哎呀，对，现在都没闪的情况下吃个技能就死了，吃一个控就死，吃一个控等于是连环控，往后站再发育好了。所谓发育就发育嘛，谁不会发育。OK， 升一级舒服啊，这样升级是舒服的。有一下三块钱、三块钱也是钱。哇，他伤害挺高好像。能追死吗？追不死，可惜。哦 ，nice， 追死了，可以的，可以的。这样是舒服的呀，上单被 gank 的怎么办？上单很难受。OK， 没死，好，很顶，这样没死就很顶。完了，中单被杀的。中单想吃这个线，觉得这个线不吃跟死了没什么区别。卧槽，好细节！哇，全是细节！卧槽，还在秀！卧槽！好帅的剑坤！难道说这就是这剑坤好屌啊，这什么训练两年半的剑坤吗？
顶级，我只能说顶级。我操，这一道技能挂上去，小兵太多了，我不好发挥。哎，真负责的伤害。下屏，操他妈老助攻都没有。哎呦，第一个 Q 空了，主要是第一个 Q 空了，然后就没助攻了。感谢林送的天秤座，谢谢林宝送的天秤座。还行，可能接受，别拉的疼。我想打的，他不想打。好屌啊！好帅呀！三单四姐妹。主动出击，那么刮痧。天珠不假戏，那姐只能慢慢发育，姐对线打鳄鱼是很痛苦。哎，我有点站到奇怪的位置上去，但我有点想打，主要是。对，这两个兄弟技能吃一个等于吃一套啊，他们的控制吃一个好像真吃一套了直接。好考验走位啊，给哥们训练走位的。哎，哥们，你走到一半不走了，小闪的，走到一半怎么不走了？欺骗我感情，很受伤哎！我感觉本来300块已经在手上了，回吧。说帅吗？帅就一个字，优雅。哎，这波还是帅的，胆大心细打劫啦。打乌鸦的话可能还真不好说，劫拉一套技能如果打出来的话这波就不好说了。哎，有个肚子呢，吃一下，巨想吃，舒服了。哎，都哥们死了呀，没意义的。你还交个大招，你交大招干嘛？你不交大招我就死了呀。干掉的，没大，什么没大。他是跟我学的。
下，可以的。我说好吧，我直接说。你说的，你给我拼枪，我直接说就是，说就说。OK， 不是他们逼我的，我都说着了，他们还要上来，那我没办法，我只能含泪收下这个双杀啊。走了吗？应该走了吧，走了，那我也走了。时光上去慢了一步，那我就上了。我操，这都能 Q 空啊！哎，这个位置可能会被留，哎，感觉他可能会被留一下，不好说。好，不出来，出来多眼的话，应该会留他一下。哎，我 E 键盘键位出冲突了吗？我 EQ Q 直接按出去的，还是说那 E 差一点点刷呢？我特意 Q 了下小兵刷 E 的。是键位冲突还是 CD 没到呢？这么多人来打吗？差一点吧，先。A summoner has disconnected.